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月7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连载。国内伫今仔日增加4个本土病例，是桃园机场停车场的清洁人员甲1名防疫停车的司机。因为有确诊病例去过到桃园的中正市场，目前菜市也是休市说体检做体检站。另外，防疫停车的这司机若是无做体检，是袂当造车的。新北市行政分局有1名警察队长驾酒赛车，目前已经调离开现有的这部记大过移送地检署侦办。节目一开始，赶紧来关心国内疫情消息。国内伫今仔日出现4个本土病例，是3名桃园机场停车场的清洁人员，甲1名防疫停车的司机。指挥官陈时中表示，这清洁员编号是17230，初步认定是感染着 Omicron 变种病毒，甲其他3个病例敢有牵连，但是等咧确诊。目前敢若知影，这个防疫停车的司机捌载过一个确诊者，无排除是互相传染的。国内测试增加34个新冠肺炎确诊病例，其中包括30个境外移入，加4个本土病例。指挥中心表示，增加的4个本土中，17230例是机场清洁人员，CT值只有11。因为清洁的便所有防疫客车司机使用，所以扩大采检，结果验出同款是清洁员的17238加17239例。另外，客车司机也检出一位确诊是17240例，伊捌伫去年16月26到31载过确诊者。可能的路径当然也不排除说，有入境的旅客传给防疫计程车，那防疫计程车的司机在使用这个环境的时候被染到，然后这个在坐同巴士里面再染给其他的人。但有话又讲回来，就是说有一个案子，他在转盘之间使用旅客很多的，相对在那个地方被染到，然后在同车染给其他的2位，那其中有1位在清理厕所使用的时候，那防疫计程车司机使用那个地点，那被染到，所以各种可能的途径都有可能。但是，中表示初步检判清洁员17230例是感染Omicron变异株，另外3名着病清洁人员摒操的范围分别包括机场防疫客车甲游览车驾驶使用的便所、机场2到4楼办公区域的便所、机场提领行李转搬区的便所。不过目前也无法度为4个人的发病时间点、甲实地在判断感染的先后顺序、甲传播的路线。这3个里面，他工作的区域，相对的都离很远，那所以说基本上还是比较怀疑他们是不是同坐，因为那个是同坐通勤的一个通勤巴士的时候，所以这个是有怀疑，也朝着这一方面来做调查。面对桃园1群增加4位本土病例，指挥中心也宣布，即日起到1月17期间，桃市将全面强化防疫措施，包括挂出需要全程挂喙罨，有饮食需求除外，其他唔免挂喙罨的规定全部暂停。另外，除了机场人员全面采检，机场防疫客车司机每3天需要침囊后喙烂 PCR 采检1摆，机场内工作人员每礼拜快筛采检1摆，有症状的人随进行침囊后喙烂也是鼻孔 PCR 采检。记者综合报道。讲到桃园机场的清洁人员出现病例，桃园机场公司也赶紧把这防疫车队司机调回来做体检，下晡也安排清洁人员做体检，这人数已经超过800人啊！也因为某1名确诊者捌去过桃园中立的中正市场摆摊，对今仔下晡开始，这菜市也是休市3天进行大消毒。甲确诊者带做伙囡仔，这个国中、高中咧拢先预防性的停课1天。桃园市政府表示讲，对明仔载开始，这中正市场附近23个里会做大消毒，也会设3个社区采检站，免费予民众来做采检。时间还未到点头，就将铁门摇落来，因为桃园国际机场确诊的1名外包清洁工，去年12月底，捌连2天到中立区龙岗的中正市场摆摊，测试下晡市场紧急休市3天，全面扩大清消，所引来部分打伤不满。桃园那个机场那些员工掉嘛唔讲，还跑出来啰啰嗦，害死大家了。
星空校园每一间教室设施拢会大清扫，这名确诊清洁工有亲人读国小，全校有封城停课一天。甲确诊者带共同无共楼层的卫生女，读的高中也是停课一天。家长因为临时的通知，他没有办法安置。那在这一块呢，学校也有妥善的安置。这个职场群组因为感染源国的调查，桃园机场也全面改变，展开大规模采检，已经有4个人确诊。针对可能进出清洁人员工作场所的桃机公司员工，才有风险关节来检验。防疫车队驾驶经过2天采检，也陆续出车。近期佫会公布要求放体温。另外，878名外包清洁人员也拢展开采检。紧张就是会啦，我看到我就怕了。当然担心哦，不过我们现在要载客之前，现在都已经消毒过了，人人自危嘛。心内正烦恼，就惊这部飞机攻破社区封锁。桃园市长郑文灿也向指挥中心发声，伫桃机设前进指挥所已经得到同意。那部长也同意在机场设置前进指挥所。那针对这个采检范围要再扩大，采检频率要提高。我想是很有共识的。桃园市5开始针对中正市场周边23地扩大清扫，也设两港大运动场天幕、北区客家会馆、黎明公园西采检站免费采检，要向上紧上严格标准扩大酷热采检甲消毒。记者综合报道。伫咧桃园机场发生疫情，引起民众关心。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陈时中下晡也去到桃园机场视察防疫措施，也宣布讲会伫桃园机场设一个前进指挥所，由卫福部医福会执行长王必胜来遮做指挥。所以我们会在这边成立一个前进指挥所。那我会派这个王必胜医师来这里做一个相关的统筹。那统筹我们机场这边相关的单位，这边单位比较多，然后也跟桃园市卫生局能够密切的合作。然后第二个任务在派在这边的一个前进指挥所，也要再把整体里面机场内的一个相关的动线跟相关的人员，相关是不是有一些可以精进的作为，那再向指挥中心提出报告。指挥官陈时中表示，烦恼伫桃园机场会出现其他人感染的风险，特别指示着指挥中心甲桃园机场来合作，伫桃园机场这个所在设置一个前进指挥所，目的就是要赶紧把这疫情控制落来。也指示王必胜爱甲桃园机场的防疫措施，搁再做精进，搁再进步，而且提出报告，将桃园机场的防疫经验应用到其他机场。讲到咱台湾出现本土病例各县市也开始紧张。亲像台北市进前发生防疫旅馆群聚感染事件，即马台北市是要求所有防疫旅馆拢爱检查一个通风的设备，若准是无下规定，就袂当正做防疫旅馆啊。也来讲到新北市的部分是甲防疫车队定安，台中市开始稽查防疫旅馆。也来讲到高雄市因的采检措施是偏中央更加严格。那这个时候记得不要碰触到喜欢标准的清烫隔离衣，每一步拢是防疫的关键。针对台湾本土个案，雄增加4例，台北市阁出现防疫旅馆规定烧毁，各县市政府心惊病安。台中市副市长带队视察防疫旅馆，为动线空调设备到相关人员的防疫装备是不是齐全，每一个细节拢注意。业者讲已经加强消毒的次数。消毒时间本来是可能3个小时、2个小时一次，那我们现在是改成每个小时都会再做一次消毒。如果是小缺失的话，当然是可以辅导改善了哈。重大的话，我们就会立即做停止。面对过年前旅客入境高峰期，台北市政府加强因应的做法，市长郭文德向防疫旅馆业者下3个指令，相关人员疫苗爱做好，动线设备搁加强。上界重要就是检查防疫旅馆的通风设备。空调系统不合规定的我们让它退出。所以人员的训练还是一样的没有办法，我也不敢说100%不会有事的。但是我认为有经过训练以后，你知道，总是有准备还是会好一点。防疫旅馆的 SOP 要不断的反复检查、感控动线，以及我们防疫计程车也要不断的去落实查核。本土疫情紧张，双北、桃园甲新北市是防疫真重要的所在。新北市长侯友宜要全面戒备，高雄市是初3暗时紧急召开专家会议，调整应变病院的应变量能。后礼拜要搁增加237间专责病房，采检措施要比中央更加严。
防疫旅馆的工作人员打了第2剂没有满14天，中央是1个礼拜裁剪一次，我们要求3天裁剪一次，因为Omicron的病毒它潜伏期比较短，所以你7天就没付吧啦。面对 Omicron， 陈其迈也要求机场港口人员、防疫旅馆第一线工作人员，只要符合注射时间的规定，都要赶紧注第3剂。记者综合报道。真侪人拢伫咧烦恼讲，这本土疫情敢会憋开咧？国内就专家跳出来呼吁讲，这注第3档疫苗时间就要甲缩短。有医生认为讲，过年特别到啊，要赶紧来注才有保护力。指挥中心表示，最近会找专家来讨论进行评估。桃园机场清洁人员确诊 Omicron， 本土疫情扩大。面对 Omicron 疫情，第3剂疫苗注射时间是毋是卖让遐久？前台大感染科医师林世平认为，无应该固定爱5个月，尤其亲像这个本土个案是做过2剂 AZ 的突破性感染，所以更加应该赶紧注 mRNA 的加强剂，会当提升到7成的保护力。像这一位其实有点可惜，他满5个月的时间是12月底。我觉得他假如在1个礼拜前有打第3剂半量莫德纳，搞不好他会避掉这个感染也不一定。明明就有疫苗，我不觉得为什么还要坚持5个月？这个5个月是怎么出来的？5个月是 Delta 的资料。林世平认为，2剂疫苗，尤其是 AZ 对 Omicron 差不多无防护力，第3剂是真有必要。尤其过年爱赶紧注，才有战力。指挥中心应该爱赶紧调整政策。目前法国、台湾人的时间拢5个月，韩国、英国甲泰国已经缩短到3个月。那到中基副院长邱正顺也建议，包括医护人员、第一线高感染风险工作人员等6大类高风险族群，第3剂疫苗应该缩短到3个月，提高注射率。我们对于这群人的保护，就是还是要加强。我想政府也是会考虑可以让大家再缩短这个中间的这个时间也许3个月就可以考虑来施打。看到别人3个月，我们就3个月；看到别人2个月又1个月，我们就跟进。有一些片段的讯息或者有各国的经验，那由专家来做综合的评定是比较好。是毋是缩短第3剂注的时间？指挥中心爱去讨论。根据指挥中心统计，国内对家社累计注163638剂，注射率是 0.7%。目前40万人是符合对家社的资格，但是中表示，注较慢一时就表示前1剂的防护力也搁伫哩，也是先呼吁民众赶紧甲第1剂甲第2剂注好，基本保护力先建立起来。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华航又有技师来染疫啊！指挥中心公布2名负责飞美国的货机技师，虽然已经注过2针疫苗，不过也是来发生这突破性感染。指挥官陈时中表示，这2名技师入境的时阵采检拢是阳性的，经过5天的居家检疫了后，采检来确诊，排除社区感染的风险。技师工会表示讲，这技术人员的防疫规定是5天加9天，不过公司的定是讲，这5天的居家检疫是还未结束之前，就派因出勤，而且去到外国是较有可能染病，特别是去美国，技术人员有可能是对这物件，也个环境当中接触到病毒。边境管制华航客机航班减少，不过货机业务量煞增加。最近一直传出技术染疫，2021年11月底，一名货机技师染疫，初时佫传出2名被美国线货机技师确诊。指挥官陈时中证实，2人拢伫去年跨年的时阵入境甲过检的时阵验出来。一位大概是1月31号入境排检的时候就是阳性，那另外一位可能那个期满那个时候那是阳性，所以跟社区基本上是无关。技术工会无奈表示，技术入境了后，会5天过检加9天，加强自主健康管理，毋过维持运量。往往5天过检无结束，就搁派飞，而且是指挥中心交通部点点稳准，因为货机技术接触人群纪律低，毋过可能造成港班机技术员染疫风险增加。整个完成5天的居检，那确诊的话可能会导致我的同事确诊。指挥中心对这个部分来讲的话，说我们开放了这个可以居检再派飞，那航空公司可以不要派啊，为了维持运量，但是把整个压榨到最后这样。
2019年12月底，中英航纽西兰籍技术染疫，传染予共班机2名技师，还有1名女性朋友。和迄时阵连续253天零本土破功。上严重事件就是伫2021年4月20日发现技师诺福特群组事件，病毒传播链可能甲万家群组案有关系。致使去年5月本土疫情大爆发，全国3级警戒。退役医师分析，机组员外站染疫风险悬，搁点名美国防疫禁令。为美国线只好家己较细致咧。飞到美国的时候可能会稍微担心一点，所以当我们到外站，同样的清洁人员，你说他是不是也会留下病毒，造成我们后续人员感染？华航强调，机组员注第3期疫苗比率将近4成，中英航也讲，第3期注射率有2成5，政府航空超过2成。不过新冠病毒一直变种，就算注3期疫苗，依然有突破性感染的风险。记者综合报道。搁在1个月时间，北京特别举办冬季奥运啊！咱台湾的出兵选手黄旭婷人伫美国，不过伊却伫直播顶头表示，伊的队友好亲像是感染着武汉肺炎。出兵协会表示，这位染病选手第2回快筛拢是阳性，也无代表确诊，目前先隔离起来接受当地医生的治疗。黄旭婷和教练也拢做 PCR 采检，结果伫今日暗时就知影。知道他中标的当下，我真的快哭了我。知影同齐伫美国训练的队友疑似确诊，黄玉婷几啊摆后天，等快筛15分钟，比比赛更较紧张，也想过万一为着要安怎？如果能够在去北京之前康复，应该就没事。那如果不行的话，提早退休了。出兵协会指出，这名查甫选手第1摆快筛阴，隔长工搁胎转阳。而且38.2度，因为美国礼拜日医疗无像台湾方便，就带离交保医师自体隔离，搁接受治疗。我们今天早上有跟选手联系，那他在隔离房间也跟我们报平安说，他其实今天已经退烧了，而且他整体的感觉心跳也下降，状况不错，而且还在房间进行自主的训练。目前查甫选手退烧无大概，结束隔离，搁做 PCR， 已经取得3项参赛资格的黄玉婷加担任教练的父亲体温正常。美国时间初3暗 PCR， 当地初4早起结果出来。对于外界烦恼，当学2月初4开幕，万一2位选手确诊，敢是会赴参赛，也是会放拒绝？体育署加协会评估应该无受影响。慢慢的恢复了嘛。这个部分如果说因为他打完2剂了，那依照规定，他只要有一些相关证明，PCR 检测之后是阴性的，那当然依照规定他还是可以参赛的。协会表示，技术调病选手这个月17才知影，敢是地保进东学。伊已经做2期疫苗，黄玉婷是3期，佮提供康复证明，有会当照预定伫1月底为美国飞北京参加比赛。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这过年特别到啊，一寡人拢爱买鱼鱼肉肉，这是一定爱的。不过这饲料翻倍，国际介绍差不多是起3成，这也影响到咱国内的饲猪业者。农委会目前是有先协调台糖，提5000吨的翻倍，加2万吨的脆脆米，互饲猪业者使用。不过民间也拢伫咧风声讲，是有生理人故意囤货，希望政府会当介入调查。番麦粉配豆粉，也有其他营养添加剂，猪仔食甲真欢喜。不过猪农的压力是愈来愈大，受到番麦机会介绍起3成，佮加上海运费大起，也加农历过年前饲料需求增加，饲猪的成本愈来愈贵。去年大概这个时候大概9块多啊，现在已经涨到15块多了，这样饲养的成本整个都大幅提高，成本多了很多啊。这届番麦起价主要影响家己配饲料的养猪户，差不多1100户，大部分是大户，生产猪仔占总数4成。农委会已经启动因应措施，包括请台糖释出5000吨的番麦库存，也有释出2万吨脆糙米，简化为印度输入番麦的查验程序。后续是不是影响猪肉介绍？农委会评估应该是袂。基本上是不会的，因为猪价的那个价格还是回归到大家对猪肉的供需。那现在的因为那个猪肉的供需相对平稳，我们现在每公斤大概维持75块到76块之间。苗栗养猪协会指出，营养措施会当救急，不过猪农中间也拢伫有，是不是有大宗物资，互人故意囤起来？是不是说有一些他们这些大宗物资的厂商有囤积的情形啊，故意延期传奇的情形啊？农民也是有一些余力啦，这些
大宗物资的调配，当然我们希望政府能够积极的介入啦。农委会指出，去年饲料贩卖进口量甲最近5年平均差不多，使用量并无增加。验过部分养殖业者并无参加共同采买，致使处理成本增加。而且2月过了后，国际贩卖计数可能会落，希望到时阵饲料的供应拢会真充足。记者综合报道。双北市的计程车伫过年期间，也就是1月23到2月初6这段期间，这费率是会加成，等于是民众坐一逝车就要加60块。过年期间的加成是对本地10天增加到15天。消基会认为讲这起10块是无合理的，不过计程车工会也讲，因已经有10多年唔捌起价啊。上班时间的台北街头车马隆隆叫，计程车嘛四界咧走。为着要到达旧历年要到啊，湘北地区的计程车为1月23到2月初6，拢总有15天，一纸甲加成费用对20块起到30块，工数嘛增加5天。物价都飞涨，这个加10块应该单趟应该还好。物价包含现在的油价都已经非常非常的高了啦，所以这次工会本来版本提出来是50块，成本增加上面我们也是尽量的，就是说。有帮消费者去考虑到，就是说过年期间的部分，最后的排版就30块钱嘛。已经10几年无化起，运将嘛是安尼嗨嗨餐，特别是湘北地区伫过年的时阵，伊的载客率比平常上班日下降50%。以一组加10块来讲，一天平均册载客20组，安尼就加200块。工会认为讲，这还阁伫合理的范围内。不过消基会认为讲，这款起50%无合理。湘北地区伊是咧带头的，安尼各县市的计程车嘛会对咧起。薪水只有涨3%，公务员涨4%，你却涨了50%，请问道理何在？由政府机关来核定以后啊，就要公告实施。接着呢，各地的汽车运输、计程车运输工会呢，也会跟着来调整。那么全岛连外岛都会跟着来涨价。消基会讲。业者定出加成的期间，1月23到1月28，这同款是上班日，理由有欠缺合理性。这呢嘛，互逐年过年的时阵，消费者要互运将的加成的好意，甲拍撤销去。这款无合理的起价，嘛会来带动其他物价的起价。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新北市新增分局有一名姓古的侦查队长，昨昏中昼去到朋友家食饭饮酒，落尾去到分局休困。暗时10点外，家己驶车出去，伫台北市去防查落来做临检，结果验酒测出来超过标准，依照着公共危险罪，该移送地检署，落尾是以3万块交保。新北市长侯友宜表示，这就要严格来处理。新北市警察局也甲这名队长记代过调离开现有职务，因年度考绩也列作是并的。查缉到5名散布假讯息的犯罪嫌疑人。这位是新北市新增分局姓古的侦查队长，真侪摆伫镜头前说明破案的过程。即马说因为酒后驶车，互家己人砸落来，酒精浓度0.6毫克。对他自己认为他有自信的，认为说酒精那个代谢已经完毕了，他非常的懊恼啊，对这样影响到我们整体的警察那个形象啊，他非常的后悔。第初三姓古的侦查队长趁休困中途到朋友厝内底自餐食酒，等去到警察局休困。迄日暗时10点，救市长已经摕家己开车出外，结果伫台北市大东区，互保台员警查落来，闻到车内拢是酒味，实施酒测结果超过标准，以涉犯公共危险罪嫌移送地检署，最后是3万块交保。古队长记大过，改调非主管职务，考绩类为丙等。警务人员做出不好的示范，在此向大众致歉。新北市长侯友宜话正叮当，连讲2摆爱严格处理。新北市警局也大动作处罚，姓古的侦查队长记代过撤职。酒后驶车真是危险，真侪摆造成严重死伤。警察身为执法人员，煞知法犯法，向社会做上歹示范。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台铁的火车一直咧出问题，交通部长王国材今仔日就特别去到台铁7堵的基步段，视察旧车维修加新车的营运状况。针对着新车 EMU900加 EMU3000一直出问题，王国材强调，台铁就要用上认真的态度，把所有问题找出来。若准无者，这新车验收是不准通过。
一个到7度机务段的机场，交通部长王国材马上视察列车莫大维修情形，了解煞优式机车电控器的状况。王国材注意到，这批买26年煞优式的机车头，敢若歹真紧。如果买到一批比较差的，他们这些年来就为了它都花了很大的力气哈。那我想说，现在新的车种基本上目前虽然现在在还没有验车前有一些小瑕疵哈，那我们就持续来看哈。王国材希望速地零件改换的速度也会简化车种，因为代替新旧车种拢有透过简化车种来减轻维修人员的负担。因为代替列车故障的事故真侪，亲像去年12月代替东部干线一个复兴号就发生车厢分开的事故。新购买的 EMU 900加 EMU 3000嘛是事故真侪，好亲像 EMU 3000去年底正式营运，就发生七速自动门故障，也是车门故障的情形。是希望说，在他们这段时间，一定用一个最严谨的态度，来把所有的问题都找出来哈。在没有这个完全没有问题的时候，不准他们来这个验车通过。我是希望是真的好好的把那个车子的性能哈，在这个虽然是现在投入营运，但是一定要把所有的问题都找出来。因为代替捌发生行车事故，铁道局甲运安会事后调阅资料，发现行车记录器的画面已经消失。交通部测试也修正铁路行车规则，要求代替若做发生行车事故，记录应该至少保持3个月；若做重大行车事故，至少要保持1年以上。相关规定立刻实施。记者综合报道。2019年，高雄的花冠公司涉嫌把已经过期10年的2磷混原料卖予唔知影业者，或者是请工厂代工变做是健康食品了后卖予消费者。检调发现讲，这公司内面的人全部拢知影这2磷混已经过期10年啊，也是继续伫咧卖，因所赚到乌心钱超过1000万。目前负责人等5个人，去互依照早期做起诉。来到冷冻库查封5000多公斤的库存原料，甲45000多公斤的成品。高雄这间花干公司2019年和民众检举，使用已经过期10年的2磷混原料。当时检调大动作所查发现，这款原料互业者卖予唔知情的下游厂商，也是唔知情的代工厂，让伫其他食品了后造成28种保健食品，搁卖予消费者。这个部分它是委托代工厂制作，那代工厂本身也不知道说这个原料是已经过了有效期限。销售地点骗局，台北台中桃园宜兰等地高雄地检署侦查了后，发现花干公司获利7000万，将涉单负责人等5人以早期做起诉。这是一道前往花干公司求证，大门锁起来无人回应，只有北京厂商回应已经1个月无看到这间公司开门啊。它最容易滋生还是一些像沙门氏菌，这样的一个细菌。那如果说它之后的制成，如果再没有消毒干净的话，可能就会造成像类似沙门氏菌的这种毒素造成的这个食物中毒。药剂科医师提醒，过期的食物可能出现沙门氏菌，袂当搁食。也毋过，这批过期10年的2磷混，检调上往台湾大部协会、中华肝症甲免疫协会、台湾过敏甲血骨协会等单位检证，都无积极证据证明对人体有害。食安法部分无起诉，市府卫生局表示，等待收到判决书了后，后续将以情节厘清食安法相关行政法则，才继续追究责任。记者综合报道。全观众朋友来看国际新闻，讲到 Omicron 变种病毒是吞大全世界。美国第25点钟内就增加102万人确诊，又阁是拍破纪录啊！那讲到欧洲的部分是每2天增加100万例，全球新增加的病例当中有6成是来自欧洲国家。根据南美上届新的研究显示，讲 Omicron 变种病毒是平Delta 这款病毒更加高危，而且是2.7倍以上，而且阁会当闪过注过疫苗的免疫系统。不过，也有研究讲，若阵咱注过疫苗，咱身躯内面的 T 细胞就会当避免感染者来正做动作。我们看探到欧洲大陆，路透社指出，欧洲每2天增加100万例确诊，全球每100件新增确诊病例中，都有62例来自欧洲国家。英国、法国、意大利、西班牙、希腊等国确诊数拢继续升悬。其中，意大利国家卫生院测3表示，一项对污水的研究显示，去年12月19到25之间，意大利20个大区中有14个污水系统出现Omicron变异株。去年12月较早，只有1个大区的污水系统发现Omicron。
另外，美国疫情也继续升悬。约翰霍普金斯大厦上新统计，过去25点钟，美国增加102万例确诊，全美国目前确诊住院者高达10万人。美国国会确诊率也空前提升，过去一礼拜平均的阳性率已经为去年11月底的1%提升到13%。其中大多数感染的是奥密克戎病毒，也多数是突破性感染。威斯康星州开放24点钟体检站，华盛顿州西雅图的学校也延后开学，让学生甲家长先进行体检。美国已经开放12岁以上的学生自费随家强检，非洲确诊病例更加伫2礼拜内增加948%，排队体检要等几点钟。Half of my family has it. You know, this new variant is very, very spreadable, like way more spreadable than the first time around. It's like we're back in like the first stage of COVID. It's absolutely crazy. 另外，以色列出现一名有新的富人人同时感染流感甲新冠病毒的弗鲁罗纳混合感染，全球受理了后，巴西也出现3例。根据丹麦3个单位针对国内1.2万例完整注疫苗的家庭进行抽样调查，发现奥密克戎的传染力是德尔塔变异株的2.7至3.7倍。上主要原因是奥密克戎有比伫人体免疫系统的特性。不过研究也显示，奥密克戎指数的重症率确实较低，毒性也比德尔塔更较轻，断疫的风险只有德尔塔的一半。澳洲墨尔本大学甲香港科技大学合作研究发现，人类瓦克防御病毒的 T 细胞免疫反应，永远会当面对奥密克戎带来威胁，帮助人体预防重症。而且做疫苗甲加强剂所产生的 T 细胞免疫反应，也会当减少互奥密克戎感染的几率。公司新闻警员请编译。中国疫情当咧紧张，亲像因西安封城到今已经是第13天了。当地也出现无物件通好食、物件交换物件情形。当地居民排队伫咧送物资的时阵，当地政府阁带头来唱共产党的歌曲，讲是要鼓励民众甲因精神鼓励。另外，伫河南的梧州市也出现病例了，车自暗时开始宣布要封城。西安封城进入第13天，当地居民家己翕影片，不管互人集中隔离，拢无人管，环境阁垃圾。像我们站到这也没有人管，然后大家在这聚集，交叉感染。看，这就是住宿的环境，这上面都落了很多灰。我们刚到以后就发现这里面已经没有房间了，我们大概人数有80到100人不等，大家在冷风中已经站了快2个小时了。伫西安有7000多万人防隔离，各地陆续传出乱象，也因为物资欠缺愈来愈严重，出现用物件换食物。当地居民排真长的人阵团物资，为了鼓励大家，当地政府带头唱共产党的歌。虽然初三西安的确诊数降到95例，不过离官方要求的社会面无案例是也做未到。西安封城了后，河南考昌的梧州市初一新增加1例确诊，初二又搁增加2例，累计3例无症头确诊者。当地政府决定封城，严禁所有居民出外，全部居家隔离，所有车路商业经济活动全部关起，禁止所有车辆伫街路行驶，进行大规模消毒。这天宁波初一至初三累计确诊23例，基因定数是delta变异株，拢集中伫宁波北仑区的一间纺织公司。目前病毒来源也不明。中国的专家是认为，真有可能是物件喂互人。虽然目前病毒来源尚不明确，但根据专家分析研判，不排除误传人的可能性。目前北仑区已经实施封闭管理，货物输送量全球第1，货柜输送量全球第3的舟山港也已经全面提升防疫等级，恐惊会再一次影响全球供应链的运输作业。记者综合报道。美国加州的法院伫初三审理一件讲一智慧就当业出病症的诈骗案。这个检验公司的创办人伊丽莎白·霍姆斯，经过3个月官司，陪审团认定，这11项罪名当中有4项是成立的。将普修特种挂喙安血液检验公司迪文诺斯创办人伊丽莎白·霍姆斯，互媒体包围当年以一智慧验百病技术，犯下涉股世纪骗局。专案经过3个月诉讼庭诉，将被加州上河县法院的陪审团认定有罪。The guilty verdicts in this case reflect Ms. Holmes' culpability in this large-scale investor fraud, and she must now face sentencing for her crime.
在一项罪名中，陪审团认定福姆斯犯下4项强谋甲诈欺罪，相关会当处20年的有期徒刑。另外4项指控互判无罪。Well, I think it's a pretty significant movement in the case by the jury letting us know that they're unable to reach a verdict on 3 of the counts, 3 of the 11 counts. 2003年，霍姆斯以19岁大学无毕业的背景，伫涉谷创立血液检验公司，讲有一支血甲一台机器都会当进行上百种的检测。联合医学界发明吸引正常名流投资，互公司一度创下780亿美金，超过营造的形象，也互伊得到女甲表示的丰富。想要到2015年《华尔街日报》的调查报道也出来报，才互这件涉谷上大规模诈欺案现光。It's a wake-up call to Silicon Valley or to anybody out there, any business owner out there who makes statements that are misrepresentations or false or fraudulent. They need to be very careful about what they say to people, make sure that it's truthful and they can back it up. 霍姆斯顶日才出庭替家己辩护，讲家己唔知情，甚至讲家己受前男朋友性暴力对待。初三宣判罪名了后，霍姆斯无讲话，真紧离开法院。另外，刑期宣判日期还未公布。公司新闻王碧文编译。国防部为着要强化后备的战力，有新编5个新的训旅，其中去年所成立的117旅所使用的部队徽章，是英国海平部队内面一只大瓶甲这个秋海洞掠掉的图案。就立委质疑讲，这秋海洞的形就是中国国土的形体，会互国军甲民众产生错乱，要求这图案要换掉。不过国防部却回应讲，会甲立委沟通，维持部队的传统。国防部强化后备战力，为去年开始到2023年，陆续新编5个新训旅，也用过去已经裁定的部队番号，其中去年成军的117旅使用的徽章，当时过去海兵部队采用。大兵掠着秋海洞，也都是电视兵照掠赴地球仪上的中国地图，有立委认为无妥当，会互国军产生假但无清楚，这个是保台也是保障。居然沿用过去使用与现实不符的秋海棠地图当作军徽，这会让民众跟军人都有价值混淆的状况。究竟要保卫台湾还是中国大陆呢？本席要求移除秋海棠地图。目前中华民国宪法主张的领土，也就是俗称秋海洞地图。目前有倒一寡部队有缘使用秋海洞地图做军徽，像陆军第6军团指挥部前锋部队、陆军第8军团指挥部干城部队、海军陆战队陆战99旅铁军部队、海军陆战队66旅先锋部队、国防部军备局局徽。另外，陆军机械化步兵234旅长城部队无采用秋海洞图示，煞使用长城图案。立委要求移除换徽章，和军队中性化。只要这个部队没有被歼灭，没有被解除武装化，按照世界各国陆军传统，他们是不会去更换部队的标志。一些意识形态的因素，要求部队去换标志的话，我个人觉得这样是不太妥当。徽章的部分它有它的历史传承跟延续光荣传统的一个意义。那这些部队你刚刚所提到这些部队，它就是承袭他们原有的这些历史的这些传承专家指出，部队沿用徽章是世界各国陆军的传统，代表传承公营使命。那铁图换掉，前提是这个部队防备掉，也是国家改度武装对立委建议改用台湾东尾山羊、乌熊顶有台湾以上的都市。国防部回应，继续甲立委沟通，传达部队沿用徽章的意涵。记者综合报道。最近立陶宛和台湾的关系是愈来愈好，不过立陶宛最近有一批酒卡伫中国的港口跋倒入去，台湾分酒公司就出面甲一寡酒买落来表示支持。另外，立陶宛目前也正在积极筹备台湾的办事处。也来讲到进前自首伫尼加拉瓜的大赛五进步断交了后，煞变做是尼加拉瓜的国民搁无返来台湾。外交部表示，伫进前因拢唔知影。立陶宛因为设立台湾代表处去予中国制裁，中国国家取消立陶宛商品的订单。最近，有一批2万外罐立陶宛的乌兰姆酒吊悬伫中国的港口，都要面临着漂流的命运。台湾分酒公司知影这个消息了后，就出手甲买，伫1月下旬就会上架来卖。那台湾挺立陶宛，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嘛伫初三和北约9个成员国的外长通话，坚定来声援立陶宛。
面对中国日益升高的政治压力以及经济胁迫，外交部再次感谢美欧各个民主伙伴一起支持立陶宛。因为立陶宛来台湾设处的进度，外交部表示讲，立陶宛已经来完成相关的法规，目前嘛当咧遴选馆长，已经正每一来咧筹备。因为最近已经有退休的这个前驻尼加拉瓜的大使吴振木断交了后，伊得到尼国的国籍，而且逗留伫咧当地无转来台湾，也来引起这个批评。外交部说明，吴振木并无事先来讲伊入籍的代志。12月10号跟我们宣布断交之后，他们公报已经公布了，就是尼加拉瓜政府授予吴敬木大使尼加拉瓜国籍这件事情。那当天这个公告就已经立即生效。那这一部分呢是外交部事前没有获这个吴大使告知的，所以外交部我们事前不知道这件事情。欧江安表示。吴振木进前有前一摆申请退休，不过拢有甲慰留到这个2021年的9月，才甲准伊辞职。申请退休的这个程序拢有完毕。不如讲吴振木伊断交了后，所表示讲，因为因牵手的身体无好，无适合长途坐飞机转来台湾，了后来接受这个尼国的国籍的代志。希望讲伊本人会当出面来甲讲个清楚，甲代志背回，互大家拢清楚。记者综合报道。这个礼拜，台中第2选区的立委补选就要来投票咯。今仔早起，中国国民党的候选人江宽贤甲郭文德的妈妈去到庙里拜拜。民进党候选人林静怡邀请交通部长林佳龙的陪伴沿路拜票。另外，国产署认定江宽贤家族的招待所有占用国有地问题，即马也出现争议啊。上香再拜。国民党台中第2选区立委补选候选人甘宽宏甲郭文德的母亲4号早起来到沙鹿的玉峰殿参拜，两个人拢表示是无顺利拄到，但是郭妈妈受访的时阵表示，家己支持卡达实地的人。看迄个人有乖无，有实在无，有认真无，有替咱地方拍拼无？吼，莫讲话安尼刺牙牙你讲骂。甘宽宏甲郭妈妈互动真热络，但是讲到国产署3号会刊沙鹿的庄园，煞无法度入门，伊是表示无收到国产署会刊的通知，后续一切依法办理。难道国产署的分署长每天都在外面看这些承租或非承租的吗？是分署长这么认真呢？平常就这么认真，还是在执行人家交办的事项？这是不是一个政治操作？民进党候选人林静怡是由前交通部长林佳龙来陪同，早起伫咧大道区的路口拜票。林静怡批评3号台中市府无派官员参与国产署的会刊，完全是无顾到外界追求真相的权益。林佳龙是质疑这是市府的拖延战术。那台中市政府怎么可以罔顾国产署在这个案子里面受到民意要求跟检举上的监督？难道台中市政府认为他们不要陪同，门不要打开，这个案子就可以这样子了事吗？刻意的回避，现在已经都收到公函，那当然会质疑是不是拖延战术。礼拜日就是台中第2选区立委补选的投票日，那日定赢把最后的时间持续高峰，争取民众的支持，也抢媒体镜头的焦点。记者台中报道。台湾去年初才伫咧欠水，即马寒天本地就是咱台湾的淡水期。水利署表示，目前主要水库的欠水量大约是有70%以上。顶半年各行各业的用水暂时无问题，不过这天气变化，咱是无法度控制，大家也是爱省水。目前全台的水情是正常的，那主要水库的蓄水率呢，都在70%以上。回顾去年的百年区换到即马的水库情形，水利署表示，目前全台主要的水库跳水量拢至少70%以上，而且顶半年水情正常。在南部的曾文跟乌山头水库，它现在还有4亿左右的量，看破4亿。去年这个时候的话是1亿5，而我们今天看河川的入流量，现在河川的入流量都比过去的同期的时候还更高一点。
所以这也是我们信心的来源。当年11月至反等年4月是台湾大水期，水利署表示，除了进行政府投入150亿紧急供水应变措施，水库清刷量达到1730万立方公尺以外，各单位省水调度也持续地进行。顶半年民生产业用水甲一级投作无问题。除了这以外，水利署进行预告用水费征收办法草案，也让外界关心民生水费是不是征收。产业的这个所谓用水大户的部分耗水费，我们把常案公布了。那至于说你刚刚所谈到的这个水价的部分，也要考虑到整个所谓的社会现在的氛围，包括现在大家比较关心物价的一个情况。台水公司它会去做一个评估。若是因应热天可能的紧急用电，台电管理水库也是发电厂的放水量，原则上以配合水尾用电需求调控发电，会伫5月至7月支援尖峰用电调节需求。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这几条新闻，咱来关心在地生态、也个环境、也个环保的议题。伫咧南投甲彰化拢发生一个石虎去互车交涉的事件。伫彰化新港台61线附近，头一摆发现到这石虎的行踪。地政中心也推测讲，这石虎本体是伫咧乌溪附近生炭，可能是这生炭地受到迫害，因才会刷收去到别位。大货车冲过去，在61线西边快速公路路南164.8公里彰化新港路段车三发生石虎落石事件。由公路总局道路清洁人员扣起来通报地政中心石虎研究团队，这是靠海彰化新港乡第一摆出现石虎影子。刚好撞到它，整只是好的哦，它是把整只抓起来抓下去，像只是清洁的功能经过那边，后来他发现是要带下去的嘛，带下去之后。后来特征中心跟农业局那边就把它带走了。七支南投溪地乡第21线日月潭路段也发现石虎落石通报，地政中心表示，日月潭发现的是亚型体江石虎，溪地方过去都有石虎出现。不过彰化新港这摆是第一件，是成年的母石虎，推测可能是原本生态所在受破坏而刷走。动物其实受到比较大干扰，它可能会寻求再去拓展自己的地盘，可是拓展自己地盘有时候也不是这么顺利，所以它可能要再去扩散的途中，它可能要去到陌生地盘，那陌生地盘可能就容易路杀。地政中心表示，这几年乌溪沿线石虎落石地数率真悬，怀疑甲沿线工程、国道桥梁强化、鸟翠潭人工湖计划等经费减少有关系。希望未来应甲林务局水利署合作，全面调查乌溪石虎影子。记者综合报道。需要使用的能源是愈来愈多，不过咱台湾就遐尼小，要安怎造成这个双赢的局势呢？伫新竹市的海山渔港最近完成太阳能供电系统，这总面积有到6000平方公尺，这一年差不多有123万度的发电量。除了发电以外，但年还有50万的回馈金会予新竹市。配合国家能源发展政策，新竹市甲民间公司合作。在海山渔港设置太阳能供电发电系统，一年会当有123万度的发电量，而且吊竿架系统计悬4.5公尺，方便渔民在下骹整理渔具，免阁晒日头。咱渔会伊嘛咧争取要一个晒网场，或者是整网场。但即马有这个力能安尼甲伊开发这个，对渔民来讲是真方便啦。我嘛希望讲以后会当搁再开发较快咧。因为我近海边系统业者有特别无同款的设计，增加发电效率。在整个材料的选择跟整个结构方面呢，都必须要依当地环境的需求呢去做一个技术上面的一个努力哈。所以呢，我们不管是太阳能板的选择，还有材料的选择，还有钢构方面的整体的设计呢，都为我们未来的12级风做准备。我们渔民的作业车辆可以比较不费力的进出这个地方，这里同时可以兼做停车使用，也可以让渔民修补网具使用。所以不但是渔民赢，然后呢还有市政府的照顾渔民的心意，以及企业同时给渔民整个的良好的作业环境。目前新竹市规划长得起的太阳能供电系统有21个所在。完成了后，一年按算有1415万度发电量，希望提早完成能源转型的目标。记者张君和新竹报道。
咱拢知影讲，这掠鱼啊，就爱掠大尾、捞细尾，或者细尾的鱼啊，会当继续生团落去。伫新北市渔业处去年就甲这个海洋大学合作，伫贡寮的美岩山渔港附近设一区网仔箱，加做鱼仔要放入大海进前渐大所在。这鱼仔体载来适应这海水，也增加着放鱼仔的生存率。鱼仔伫海底游来游去，边仔有蚵仔、海草等等，加做共生环境。讲了美岩山渔港，这个网仔箱是头一个鱼仔放流进前，通先适应环境的中继站。可是通常我这样子的鱼苗，通常都是从中南部运送上来，养殖场运送上来的鱼苗，它这样舟车劳顿之下，它放流下去的效果，可能鱼有的部分的话，可能会常常会死的，有伤亡的状况。渔业处表示，这网仔箱的目的，就是要提高经济鱼类的存活率。因自去年8月就甲海洋大学合作，以进前占西市的石雕来讲，正一个月的鱼仔放流的存活率要100%。一方面，我们这中间育成除了可以让它做一个短暂的休息以外，我们也可以评估这一批放的存活率好不好啊，健不健康。那所以其实观察个3天、5天、7天，其实看物种啦，确定活力不错，那其实就可以再把它放流出去。渔业处表示，这个网仔箱就亲像鱼仔要捞去大海进前过渡的所在，按算今年会做更较侪鱼类的设施，甲这正做示范的基地，为各地栽培渔业提供经验。记者陈阿文、徐凯新北采访报道。本身有乐器的人拢知影，讲买练习进前，就要先考虑到敢会去吵着别人。有一位音乐老师或者高建雄，开10年的时间，研发出用塑胶杆所制造的环保足音器，希望学生囡仔伫厝内练习，也免惊去吵着别人。为卡网内底摕出一支一支的塑胶管仔，每一支拢经过加工。本身咧甲苏拉喇叭音乐老师高建雄，开要10档的时间，找各种无共寸长的管仔。家己研究出这种会当倒伫喇叭头前减少音量的环保诱引器。讲实在的，你真的拿起来踩一踩，它也不会坏。它真的弄丢了，那就再做一个。这个弄丢了就4000块这样。如果直接算起来的话，如果连瓶子一起算的话，可能也大概不到20块吧。专业的诱引器一支拢要3-4千块。高老师为着要让学生伫厝内嘛会当练习，用各种无共材料的管仔，一支一支豆豆仔做出来这诱引器。学生使用了后，拢讲斗起来声真正有差。就是比较不会受时间的局限，然后也比较不会影响到别人。高建雄表示，伊是周族原住民，本来就介意动手做物件，嘛有可能去遗传着阿公高医生的音乐天分。希望这个环保诱引器，互要较食练习的囡仔会当有更较侪机会。记者林伟霆家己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您就知。基隆到新竹是对15度到23度，苗栗到云林对15度到24度。嘉义到屏东对16度到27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6度到25度，澎湖金门马祖对13度到21度。一个未来3天的气象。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Thank you.